虎扑11月5日讯日前，一名街头艺术家在曼彻斯特街头为拉神福德画了壁画，以表彰这名曼联球员为慈善事业做出的贡献。一直以来，拉神福德就一直为让政府实施儿童的免费午餐计划而奔走，他的善举也受到了各方的夸奖称赞。一位名叫 Exa 的当地街头艺术家在曼彻斯特为拉神福德绘制了一幅壁画，以感谢他为慈善活动所做的贡献。